那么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今天我们要来看的是于10月1号正式发售的这一个 Television 这本月刊，TV 君的这一个11月号的一个月刊。那在这本月刊当中就会附属即将于假面骑士 C8 当中所要推出的一个1号传说假面骑士的一个 Kamen Rider Kiba 的一个神奇书，它是会以本期的一个附录形式也是附在里面的。那关于这一本 Television 呢，其实大家应该会蛮熟悉的，就是大家经常会在 B 站上会看到，比方说本月假面骑士 C8 扫图，或者说杂志的一些截图什么其实都是来自于这本杂志的。可以看到都是会比较详细的来叙述即将会在本月登场的一些玩具或者说一些形态，比方说像这个的话，就是今年的一个巨大机器人的一个名额，这个亚瑟王这把巨剑。然后比方说，礼拜天要登场的卡梅拉的 Espada 对吧？3期。然后这边的卡梅拉的 Kenzan 用的是双刀这一个样子其实还可以包括像 Blaze 终于可以刷3册了，流水3册的这个样子其实还是蛮帅的，可以看到。然后的话具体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吧比方说还像那个今年怪人的使用的这个 Alta Lightbook， 像这个怪人的书的话应该会跟往年一样，应该还是会放在 PV 网店，如果会正式商品化的话应该还是会推出一个网线的一个套装的现在已经推出的是一共有这3本了应该然后就是今天要跟大家说的就是这一个传说骑士有没有觉得 Seva 推出这个传说骑士的这个玩具推的有点早这才刚刚播了2个月都不到，这个传说骑士就已经要上了然后的话其实这本杂志里面还是比较详细的介绍了一下，就是即将推出的这些假面骑士的话他们会以哪种形式来推出这些传说骑士那像跟大家说一下，比方说像 Zero、One、Gio、Build， 然后 Exedo， 然后这一边的话 Ghost、Drive、Game 和 Wizard， 那这一些的话都是会以那个 DX 的形式来正式推出这个的话其实那个产品的消息也已经放出来了。然后另外的话像是 Force、Oz、W、Decade 和这是 Kuga 吧，这应该是这一些的话是会放在 DX 版本当中会推出，然后的话降一档会推出那个10丸和扭蛋版本的，那就像包括今天要跟大家说的这个 Kiba， 然后的话 Fights 的话这一个是嘎加蹦，这个是扭蛋这个 Fights 是不是 Fights，Blade 的话是扭蛋，然后下面 Fights 的话也是扭蛋龙骑是10丸龙骑是10丸，然后这个 Kabuto 的话也是扭蛋，响鬼的话是10丸然后 Akito 的话扭蛋，所以这一些的话都是会下放一个级别的不知道是万代是怎么考虑这个商品化的一个顺序的那另外呢，有一点要跟大家说一下，最后比较在意的一点，就所有的这一些产品当中，唯一有一个它还没有公布一个正式的一个入手方法，就是这一本电王电王的话虽然已经正式宣布会以扭蛋或者说10丸的方式推出，但是还没有说具体会以哪种方式发售盲猜一波，估计会不会是今年年底那个电影作为一个入场特点会不会以这个形式来搭在里面因为这个还不确定感觉这个万代还是会做这么一套的不知道会不会感觉那其他的话没什么了，这本 Television 的话就是这个样子的其实的话对于本月的一些新推出的一些消息这本 Television 的话里面会详细的介绍，其实消息还是蛮多的比方说像一些战队奥特曼其实也会有，比方说即将在 Zeta 里面会推出也不是推出那个乌特曼 S 会出来对吧其实还是消息其实还是蛮多的拿来看看的话作为娱乐消息还是蛮不错的，个人还是比较推荐的，如果在日本的小朋友的话可以买一本这个来看看，其实还是蛮不错的好，那我们说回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一个附录当中所带的这个 Kamen Rider Kiba 的这本神奇书。那包装的话，因为毕竟是附录所以就是一个单色印刷这个的话包装是没什么好说。把这个包装打开的话呢，拿在我们手里的就是这一个Kamen Rider Kiba 的 Wonder Light Book。
好的，这一个 Kiba 的神奇书呢，整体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那所有的传说其实通用的话，就是这个当中啊，这个书页都是会以金色、橙青色为主，然后唯一有区别的话，就是在书的正面以及反面，它会对应不同的传说，其实会用到不同的橙青色。那这次 Kiba 的话，就是一个红色和金色的一个搭配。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次的这个封面啊，封面其实做的还是蛮帅的。还是一个比较偏暗黑风格的，然后 Kiba 的话坐在正当中，然后这边还画了一只 Kiba 豆。然后这本书的名字啊叫做 Ore sama wa Kiba de yaru， 老子是 Kiba。哎嘿，这一个书的名字其实还是蛮有意思的。然后对应的话是二草尾生物，我们把书页打开，然后我们看到的话其实就是只有一个变身页面，因为毕竟还是以10万规格嘛。然后左边的话就是 Kiba 的 Kiba Form 基础形态，然后右边所对应的是他用的一个武器啊，可以看到这一次武器的话，描绘的都是他的最强形态所搭载的一个武器啊，Zanbato Sword 和 Tatsuro 两个，整体的一个感觉的话就是这个样子，其他的话就没什么了，好，我们来跟驱动器进行一下联动来看一下。那传说骑士第一弹 Kamen Rider Kiba Ore sama Kiba de yaru， 我们来试一下跟腰带联动啊，行吧秀，変身。这个音效的话，其实还是相对来说比较豪华的啊，出现了一个 Legend Rider 这种传说骑士这个音效，然后包括这个传说一册，还是可以的啊。应该除了报骑士名字之外，这音效应该都是通用的，应该是。但是有一点部长有点在意啊，等一下让我再听一遍。心虚，可以听到他刚开始报的是这个新居亚斗斯，但是大家知道这个 Kiba 它对应的是这个2槽位啊，报对的是这个生物啊，而不是这个1槽位的神兽啊。神兽的话，像这种 Brave Dragon 它对的是神兽，这个 OK 没问题。所以感觉这次是这个 Kiba 的贴纸贴错了呢，还是这个声音是收录错了呢？不应该啊，怎么会出现这种音效？怎么会有这种错误呢？改天部长发一封邮件问万代问一下，好吧？到时候这个到底是个什么问题，好不好？那今天的话，我们就不去追究这个问题了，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必杀。那这边的话其实都是通用的，这边的话没什么了。我们来听一下这一个和接触的一个音效。叫这个 Kiba 的时候的这个音调啊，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高的 Kiba 这种感觉，对不对？然后的话，其实大家应该已经知道了，那个部长之前也发过一个视频，就是关于这把剑在离开这个剑鞘本体之后的话，其实可以通过刷一本书来实现一个2侧3侧的一个玩法，就是通过按下这边这个按钮啊。但是这边的话，其实涉及到一个剧透问题啊。那部长的话，今天我就不在视频当中演示了感兴趣的小伙伴的话，可以自己在家中可以自己尝试一下，就是把上面这个按钮按下去。那这样子的话，实现一个纳多状态，因为它本身这把剑呢有3个可以读取的位点，然后把这个书的这个感应区域对准1号，把它这样扫过去一下，就可以听到一些2侧和3侧了。那这个射击剧透在视频当中我就不跟大家做演示了，我们来看一下和其他的一些 Wonderlight Book 的一些联动效果吧。我来比方说试一下跟勇气之龙，然后再插一个
Drive Kiba，然后随便看吧，嘛，传说其实的话，它因为毕竟是只对应它的一个单体的，所以说实现连组的话呢是基本不可能的，因为它的本身这一本书其实就已经是单独成立的了。OK， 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我的 Summer Kiba 的亚鲁这一本 Kiba 的神奇书的一个简单的玩法，就是差不多就到这里了啊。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了。今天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这个11月号的 TV 君。当中所附带的这一个1号传说骑士的这个 Kiba 的神奇书的一个简单介绍啊。那一阵把玩下来呢，首先这个音效是有问题的，这个的话到时候部长发邮件去问一下万代，好吧？这个估计不知道这个万代这个音效到底是收录错了还是什么问题。那另外的话，因为除了报这个骑士名字之外，它的其他的一个音效其实大家都是通用的啊，所以说今年再加上这个传说骑士啊，它推的时间有点早啊，这么早就出来了。像前几年的话，像是那个圣基米奥啊，以及像这个莱多沃奇的那个最终形态，其实关于这些传说骑士，其实卖的其实并不是太好啊。其实，所以估计万代也是想把这些东西早点先推出来，能卖多少先卖多少，估计是，那没办法，这个传说其实收还是得收的，对不对？这个毕竟 DX 版本、10万版本、扭蛋版本还是蛮多的，看不知道到时候能收多少吧，好吧。OK， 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3，明天再见，拜拜。